大家晚上我们一起来关心今天的天气。今年呢，台风似乎还蛮旺盛的哦，一开始比较少，但是没想到呢，一下子就跑出来第23号台风科罗旺哈。它现在呢在南海当中，不过它的动力条件没那么好啦哈。日本气象厅在昨天晚上提醒它，被认为这个是今年可能会变23号台风，但是目前来看的话，应该就是在这个边缘。说真的，还没有强度没有到达这样的这个水准啦哈。那预计呢会持续的往西前进，那对台湾没有直接的影响，但是整个水汽呢有机会在未来这几天上来，然后配合上东北风，所以北部东半部的水汽会比较多一点点。未来这几天要关注留意，尤其到下礼拜啦哈，这个就一个变数。所以下礼拜原来本来预期会比较好的，现在又有机会转差一点点，但是呢，大致上温度呢不会降得那么的低，所以圣诞节到这个周末天气应该还可以。那预期呢，这个台湾的东北风的天气还是持续，东北部迎风面呢还是有阵雨，但是到台北那边就好一点点。那中南部呢，相对的都还蛮稳定的，都是类似的天气。迎风面指的是这里，那其他的雨呢会下到大概桃园这附近，新竹以南就相对的比较稳定。那宜兰呢还有新北的山区就容易有雨。那礼拜一也是一样。那礼拜二呢，为什么南部有点雨？说真的，我还蛮希望这样的雨势，但是这个变数还蛮多的，可能不多，云量比较多而已。但是呢，这主要是南边的水汽上来。但是说真的，我还蛮希望真的赶快下一点雨。但是说真的，可能机会还蛮少的。我倒是希望这样的爆出来会有这样的结果。但是这个最近这几次的预测，下礼拜2、3、3、4之后就变数蛮多的。所以这2天呢，北部的湿冷，请大家注意，回来回温一点点，但是很快就往下跌。我们要进入这个下礼拜一是冬至哈，请大家可以准备一下。然后礼拜一呢，温度会下滑一点点，接下来慢慢缓回升。然后整个天气来说的话，大致上南北的差距真的很大。晚上的时候15、16度，那是高雄的23到18度，特别是早晚呢的温差，其实南北呢真的差距很大啦哈。请大家如果南来北往要注意一下。明天呢，北部还是比较阴沉偶飘雨的天气，我们给点建议哦。北部持续湿凉到下周1、2，东北部迎风面要留意比较大的雨势。下周3呢，可能会慢慢的转晴，但是又有一些水汽南上，从南到这个南海那边上来到北部，我们等于是有可能南台湾都有机会下一点雨，但是这个变数呢会有一点点，还要观察一下。那跨年前呢，另外一波冷高压恐怕又会南下了，请大家多注意了。